大家好，我是南哥。各位，这是一只小米的电水壶哈。它现在是装上去，只要放上去就开始煮了哦。煮完之后，它就不会跳，一直在煮，滚了还在煮虽然会跳灯，但是滚了还在煮。我 Google 了一下，听说是那个继电器坏掉了，所以南哥就买了继电器回来，给它换看看来，我们的安排看看来翻过来，这几个螺丝拆掉来螺丝拆起来了来看看里面。哇，这个的话就是这里还有4颗螺丝。那原则上继电器应该是藏在这里面再继续拆吧。来拆开后面是这样子都有上一点胶，这个要把它除一下。果然是这一颗109A2来了，拆吧。继续拆把这个拆起来，后面看起来这样子已经可以把这块弄起来了来，把它拆下来吧。来对一下 IC 终于拆下来了，真是不好拆搞不好已经这基板被我拆坏掉了。用热风枪吹的这个用热风枪吹的，吹软之后把它弄起来还是要点给息的。新的放进去之后马上把它连起来好了，这样就连好了，希望不要有假焊了。组装起来了等一下来试一下。要搞定了来，我们等一下来去放点水煮看看来，各位观众，我们试看看吧。我加了一点水开始煮了看起来好像没有问题。这个速度很快，马上就清烟了。跳了，也停了。Yes， 这表示说我们成功了已经停了OK 了，非常棒吧所以确实网络上讲的是对的铝类换掉继电器换掉就可以了好，我是南哥，欢迎关注南哥爱玩购，拜拜。